你听过这样的声音吗？睡眠障碍其实是现代人常有的毛病，包括睡太多、睡太少或是睡不好等等。根据研究显示，台湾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比率高达35%以上，而且因为睡眠品质不佳，除了影响工作，也连带造成心血管疾病各方面的健康问题。如果你已经到了重度以上的话，你的一般的总共的死亡率比起一般来讲是多了1.9倍，快要2倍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你睡到一半，其实你这样停下来之后呢，你有时候就又惊醒嘛，所以你睡眠会中断。就像前面讲，睡睡醒醒，睡睡醒醒，还没有睡到熟睡就醒过来，所以你白天精神一定不好。睡眠呼吸中止不单是打呼嗜睡这个问题，那其实跟我们心血管疾病也非常的相关了。那我们可以去统计上面去看到，说睡眠呼吸中止的这些人里面呢，其实他们有蛮大的比例就是有高血压或是心脏疾病这些东西的。那我们统计数字上面也发现到，就是说睡眠呼吸中止的话，跟这些的改善，其实跟血压的控制这些都会有帮助。这样子，打呼是叫正常吗？其实已经不正常了，会影响人家。我第一个反应是吵死人了，对不对？许多人都觉得打呼只是扰人清梦，但我们更该去了解睡眠呼吸中止所带来的风险。正常睡觉的时候，这个算是舌头啦，舌头后面要咽喉部这边，我们气都还是可以流过来的。但是呢，如果真的有些人比较胖，脖子比较粗，那或者说本身先天的结构就是下巴比较后缩，后倒的颠倒，后倒是往前面，有一种下巴比较后缩，就让它整个这个咽喉部啊、舌头这边比较往后倒，往后倒呢，你看这个气要过去的时候就被卡住。过去我们常听到因为心血管疾病造成的公安问题，尤其是司机朋友，充足的睡眠绝对是行车安全的重大保障。医师也强调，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朋友在工作时要更加注意安全。刚有想要爱困的现象，没啦因为之前其实我们就有注意到说，睡眠呼吸中止在国人来讲是一个被忽略的主题。那最近其实新闻媒体上面常常会看到，就是说有一些车祸什么，其实跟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然后引起的打瞌睡是有关系。所以其实我们之前就有锁定，想说要在这方面职业驾驶这边来做宣导。就是睡眠状况不好，就是不容易入睡。这个状况大概有1年多了。最容易发生的疾病心肌梗塞。那么尤其我们开着游览车都要注意到这个问题，因为乘客都那么多，在车上如果本身驾驶就掌握到前车的安全，如果有突发性的这个心肌梗塞或怎么样这个事情就很危险。这个司机的这个开车工作压力很大，他平常没有疏解的话，然后没有控制饮食，就是开车的时间吃饭时间不正常压力久坐等于活动力少了，所以他有时候会心肌梗塞，心脏毛病很多。医师也呼吁，良好的睡眠习惯以及减少酒精以及药物的使用是最基本的工作。不要以为吃药就是万灵丹。那另外保守治疗方面的话，就是良好的睡眠习惯，就睡觉前面的时候不要使用一些酒精尽量减少使用安眠药物、镇静剂或者是肌肉松弛剂，因为这些东西的话会让你的全身的肌肉更加的放松，反而会加重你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些症状。那正向呼吸器它是利用就是一个气体的压力去打开你的呼吸道，所以在整个睡眠的当中，你都需要带着这个呼吸器，让那个气压去把你的呼吸道撑开来。最后，医师也提醒，白天精神不济、睡觉时又容易打呼的朋友，可就近到医院的睡眠门诊进行诊断，检查是否有睡眠呼吸中止的病灶。经过医师的评估后，可透过减重、外科手术以及正压呼吸器来进行治疗，改善睡眠品质，远离心血管疾病的困扰。